今天说是有台风，住在台中的人注意了，今天市场上的龙眼大破价，100块钱5斤了，要买的赶快来买，再不买就要等到明年再吃了。都是超级大的果，卖到最后都是很大很大的果实。刚才我看有一个摊位卖100块钱6斤。 哇，怎么那么便宜？大家赶快出来！今天台风还没到，只是刮大风，还没有下雨。赶快帮助农民，把龙眼赶快买回家，这么便宜。我们市场这边的果农都非常有良心，大部分都是自己种的，所以都卖得非常非常的便宜，自己吃都是很少喷农药。大家把握时间，赶快出来，恐怕明后天真的来了台风。 就全部扫落在地了，千万别邮寄，邮寄都是落地的果实，你还要出邮费。这么便宜的东西，邮寄一次要250、60块，不划算，赶快来买哦！欢迎你来太平哦。